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罗喜。今天我们来采这个黄栀子啊，你看，这个黄栀子这边有一个非常大的。我们今天在那边干活，过来这边路过嘛，哇，第一次看见这个这么大的。找茬子吧。我妈说也是第一次看见。这个嘛，我见过的没这个。很多啊，这个树啊，你看。没这个。真的第一次看见这么茂盛的黄栀子啊，非常的漂亮。这是第一次见到，我都没一次给你这个。今天我们摘点回去，到时候弄那个米酒，给米酒上色嘛。这天然的染色剂啊。那它其实是很好，要室内找的公司去发手的，这都是。嗯，我妈说咳嗽也可以吃这个，很好。小孩子如果咳嗽的话，你看很漂亮哦，黄黄的，这种就是野生的。地这吧，找茬子吧。还没找完呢，找点篮子吧。姐姐在看。哟，长了这么多，你看。哎呀，这边还有很多啊，你看长了很多，可能有1斤左右哦。耶，好层层啊，那个。你看这个黄栀子真的很漂亮啊，长了这么多。我宝宝说这个黄栀子嘛，像章鱼一样，因为这个像爪子哦。我们这边一般拿去酿米酒，酿米酒的话放点这个进去，那个米酒就很好看，颜色非常的漂亮。像我们这边嘛，如果人家长口疮的话，都会加点这个去泡水，也是比较降火、降心火嘛。还有那个咽喉肿痛啊，都可以喝点这个泡的水，非常好啊。在我们这边，这个也是一种宝贝。对，一分钟对。这里面是这样子的，你看，这个是天然的染色剂，你看。来吧，等等。也漂亮。那里面有点像那个辣椒的籽一样。哦，手都黄掉了。今天摘了很多啊。你看，采了这么多啊！好了好了，回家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边哈，我们要回去喽，跟大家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走喽。走，等等。